老旧冰箱半夜发出小老鼠的叫声，叽叽喳喳吵不停，老婆吓到晚上睡不着觉，叫我起床抓老鼠。我用了这招，老鼠叫声终于消失了，再也不用因为老鼠叫声而失眠。原本以为冰箱要坏了，要花大钱买台新的，结果让我抓到老鼠叫，用这罐 WD-40给它喷下去，叽叽喳喳不见了，冰箱重获新生。有一样困扰的你也快来试试看吧，保证有效，一试成主顾。接下来看我怎么做的吧。